Hi guys，今天是那个 Liam 的那个 unboxing， 所以其实我只是想要稍微分享一下这个那个必买站，就是Bit Buy for You TW， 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乐高的那种天地，它里面有非常多的那种零件可以购买，单独的零件，然后而且它还有很多乐高的课程。那如果小孩子喜欢的话，像小 Liam 他就非常喜欢，然后他常常会想要我带他去那边，然后在那个乐高池里面去，他就可以自己在那边拼一个东西起来。其实他们是穿克重的，然后他有很多的不错的乐高课程。那如果想要让小孩子有一个所谓的学习的专注力这一块的话，因为小 Liam 他现在是大班，那我觉得专注力他是我们没有办法用逼的去让他学习某一些东西，让他去强迫他，因为我们都知道。逼迫的方式是一个不是很棒的一个教育方法，就举例我们自己来说，我们从小如果是被逼迫的话，其实我们对那些东西没有这么的热爱，那所以我就让他很自然的去喜欢上这些东西，那他也在这个地方上找到他自己很热爱，所以他非常的专注，他整整花了快3个半小时去拼这个所谓的spaceship 这一组。那我当然中间我有让他休息，然后眼睛休息一下，然后喝杯水，吃点东西，吃晚餐这样子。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你们可以在下面有一个连结，然后你可以到他们网站去看。然后他们的会员专属的时候有特别的优惠，所以是一个很不错的地方，分享给大家。What's up? Hi everybody！ 然后今天是 Liam 的另一个开箱，嘿嘿，你们有看到这个了吗？我好想拼，我好想拼，这个是必买站。Hi everyone， 我是 Liam。我们先从小盒的开始，这是太空梭，但是我们要介绍它的编号，这是 Lego City 60226，然后再换一个，这是它的太空舱是60227，然后再。这个是火箭，然后它是60228。我们先从这边大的开始。好 ，Let's go！ 耶！爆！耶！我要开始拼了。这是第一包，第二包，这是第三，然后这是第四包，这是第4包。这些都是没有编号的，准备盘子在这。耶！我们先从第一包的那个说明书开始。好 ，Let's 开始拼。
控制台它有很特别的东西，可以打开，你看里面还有计时器跟那个，然后这边有火车，这样，这边有火车，然后这边里面有电脑的 control， 然后这边有火箭是它有2个推进器，它会把它拖外太空。然后我们有探险号可以夹东西，就这样。3, 2, 1, ignition. 3, 2, 1. 那我们要拜拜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